我们东北又开春失败了，看着雪景涮着火锅是种什么体验？带大家感受一下。哎呦，这昨天还穿半截袖呢，看看，今天棉袄都套上了。这昨晚下一宿，看满地跳白呀。这2025年都4月中旬了，这开春又宣告失败了吗？这不完了吗？又他妈过冬天了，没完没头了，这冬天。走吧，今天带大伙看看雪景啊，这小树挂多漂亮。这小子挺坏呀，这小子，搂子，干哪上去？呀，嘚瑟！哎呦我操，你整我身上来了呢？咱俩干他！走，咱俩干他一伙啊！咱俩干他！别都上他俩一伙！你自己还干不过他俩？干不过他！哎呦我的妈！来，不干他！哎，他们俩人不能俩一伙的，掉沟里去了。俩人一伙玩赖的吗？这小子太坏了，鞋都关包。我厚啊！这雪真厚啊，这真累呀。哎呀，你俩真不是人。这叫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呢。哎呀，哎，看这树都发芽了，是吧？啊，看啊，小绿叶。哎呀，这景色真的啊，绿叶配雪花，哎，漂亮。哎呀，这个吧？哎呀，哎，老多年没这时候下雪了啊，比2004年的差不多。看这树叶都长那么大了，太好玩了。多少年没堆雪人了，怎么跟老袁像点的？都闲的呀，都是。这冬天的雪还不好堆呢，就这时候雪好堆啊。黏糊。你说这雪多厚啊？呀，有点这个样了啊，有点样了。怎么能像房子？你这鼻子硬啊！做大辣椒啊！真甜哎！完活呗，等会儿。看看效果啊！这个我伟哥整的。哦，不是你这瞅像母豹呢，你这家伙还有突出物还。中间，哎呀，老袁这像大耳朵图图。我陈哥这个还行，这像啥？有点像熊大。老袁，你这缺个灵魂呢。领导有帽子你没有啊？没找着。我给你准备好了。你看这个像那么回事吗？我的帽子吗？行了，行事吧？行。不是这雪人堆完了，整点吃饭吧，饿了。早给准备好了，咱今天来个雪地涮火锅。哎呦，走，这天涮火锅那可锅嘎嘎的，老应景了。这肉好不好？带劲呢，大牛肋条，清水涮，香菜得涮。今天换个地方吃。这你先打上了。啊，小棚子行。哪个？生炭呗。就在这个桌。好。这桌啊，这桌。插的。行啊，这小景啊，相当哇塞了。有点像独钓寒江雪啊，又独钓寒江雪的。有点才华。这点肉真带劲，一吃肉老袁真行啊！上哪干活？这好牛肉好不好是这样，饭店的这么立的哦，立的不掉，不往下掉就证明没有水。确实不错。马上开锅了。不对，陈哥，这玩意儿不用搞火锅底料吗？不搞啊，就是清水煮，就这么整。清水煮牛肉，吃原味儿，原味儿带点料，老蒜末，对，香菜、葱、
小米辣，小米辣，来四沫，下肉，下，这玩意儿不就几秒就完事吗？对呀，这多米，羊肉都不熟。这肉真好啊，肥肉相间啊。今天来尝，今天得尝尝啊，涮一涮就行。蘸点料。行，熟了吗？哎，就这味儿。你那身上劲儿不敢看这事儿，行，干就完了。我哎呀我，这样我这一块小菜，你继续猛点干。这还有那好几个酱，这一盘子不够啊。行哈。哎呀，真嫩，清水煮牛肉，必须嫩。好吃。这那什么嘛，这是那个胸脯吧，胸脯碎大石。哎呦，这样啊，这小天吃小火锅是真带汗呀，吃冒汗了，冒汗了。啤酒，来，陈总，来吧，来，冻鸽子来。哎，漂亮，又玩活了。哎呦我靠，小油这真能香这玩意儿。哎呦，这人那馋了，他妈啥招都有啊。哎，真好，一会儿干没烤点汤。料都配好了，你蘸点料啊。好几个锅。哎，烫手吧。哇，啥玩意儿？这一烤完就拿给吃了，陈哥。别烤了，再烤。哎呦，好吃吗？俩味，俩味。哎呀，颠好，给你钱没？颠好，我给你挑块肉啊，挑个那个什么美肥，不是那个无。哎呀，能走。这水还能开呢，开了赶紧下第二波。马上开，这多硬啊这锅！现在可以，现在行了。行，可以了，下。哎呦，陈总，这盘肉带劲，粘的，真好哈，真好，天也好，肉也好，啥都好啊，人也好。这天你不吃点热乎的？哎呀，着火了，这火苗了，失火了，这火真猛。还有谁？看看啊，3吃，火锅、煎肉、烤肉串，啊，还有谁？还有血，别的没有了。哎呀，这小雪又下大了啊！又下大了，真好。来块小煎肉，再来个煎的。哎呀，真是会吃啊！好。来个美式肥牛。哎，入口即化。这么肥点，灌点料。哎呦，你这真生平啊！真香，香，真香。好。哎呀，硬姐得劲儿。干了呗，干了呗。哎呦，哎呀，给那娃呀！吃。哎呦，真要了。哎，干辣呢啊！干了，我还有一口，干，来，再给你来个半斤的，再来点半斤装的啊！到这里得了。啊，行，给你开个啊！今天这酒带不少啊！哎呀，这是半斤装这个好。哎呀，正经的。那整不了。哎呀，行，没事我来，这你来吧，来。哎呀，这小壶挺好，这人参挺好，这人参大。这人参拿出来炖鸡还行。尝尝啊！尝，哎，来尝，哎，行了，来。好，这是挺甜的。